还没洗好呀？刚才洗好了。用洗面奶了吧？用了。今天要去打疫苗的第2针了，把头发梳一下，走吧。我去拿户口本了啊。好。没有身份证就要带户口本了。我搞好了。就这？不扎起来呀？不扎了。打针不方便吧？可以啊。好，可以。打第1针的时候还专门给你们放半天假，这第2针不重视了，因为今天本来就是星期6。对。好，走吧。投机取巧的人们，损失了半天假。首先去吃早饭去。再放1天假。你再打1针。搞了半天，袜子都还没穿好。这上面搞的啥白的？这样穿衣服的？不是一只袖子一只袖子的穿吗？不是啊，我就看到一个方法，你过来。啥方法？你傻呀，把自己挂这儿。来，看绝技，金盘脱壳。优秀，优秀。这是神仙穿法。搞不下来了吧？这有点低呀。好，走吧，吃早饭去。把这个同意书带上。看牛小孩的早餐，一个鸡蛋，一个豆浆，就吃这一点啊。好，快走。好。你在路上吃啊？走啊。好，不着急，急啥子？哼。第2针还紧张呀？看我，就1秒过了。好，后边等过来就他们拿去我表哥那这边来。哎呀，你那干啥嘛？是不是就结束了？好了。哦，发生了。是不是1秒就完事了？今天可能是星期6，人比较少，一会儿就打完了。这个小可爱是谁呀？你不是割爆头吗？你把它抱着。痛，妈，他咬我左手，我不敢挣扎。哎呦，有。你那个不痛吗？你第1针都不痛，第2针痛啊？哎呀，痛，小喵。你不敢，你那个啥，你那个同学们今天都没去啊？还没去。那你还是，那你急啥呀？一直打完了，我说一去都能打。你在这急啥？你大嘴在这吹。说9点半，9点40。就你天天最听话。对呀，我可是听话的小宝宝。你看你头发油腻的哟，去洗个头吧。不要。为啥不喜欢洗头嘞？刚打完不能洗头。哎，马甲穿上我的姐，别一会儿感冒了，麻烦了。你在看啥？把马甲穿上。好。这个书你不是都看过吗？没书看，我在看。哎，好，你看吧。这个叫喵看书。我们家喵还是看得挺认真的嘛。这是一个有素质的猫。吕小要给猫哄睡着了。这是一只不爱学习的猫，看着就要睡着了，学渣。好，咱们不读诗了，我们看他们聊天记录。你们在咬我！不准搞！我不是有素质的嬷嬷，不跟你玩。不跟你玩了。